大家好，我是耳鼻喉科专科医师林伟杰医师。当换季或是天气变化的时候，你常常会不会觉得鼻塞、鼻过敏不舒服呢？而这些不舒服会不会影响你的睡眠，导致你的血液下降，甚至会影响你的性功能哦？那我们该怎么治疗？第一线呢，我们治疗的话可以考虑口服药物。口服药物呢，我们使用的是抗组织胺，主要呢是缓解我们的鼻塞的症状。而我们也可以使用一些鼻喷剂，它主要是类固醇，所以它是降低我们过敏发炎的反应。但如果吃完药跟喷完药呢，效果还是不彰，因为这些呢都是有吃有效，没吃就没有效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就可以考虑用手术的方式。那手术怎么进行呢？传统手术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鼻中隔有弯曲，我们的鼻甲有肥大，所以呢，肥大的部分我们就用剪刀一刀剪过去。那剪完呢，就是会非常的血淋淋，不舒服。然后因为有流血，所以我们需要塞棉条。然后当抽出来的话呢，那其实又有一个痛苦的折磨。然后传统的话呢，需要住院3到5天以上，其实会非常的不舒服。随着医学进步，我们有新的方式，这样我们可以考虑用微创的方式来做处理哦。微创的方式呢有非常多种，这边呢我们介绍的是无线射频下鼻甲手术。它的作用方式呢是用一根细针，而这个细针呢会发现无线射频，它主要的呢是发现电波。你可以想象说它是我们鼻子里面的电波拉皮，在它进入到我们下鼻甲后，开始加热后，让我们的鼻甲开始收缩，在手术立即呢就会达到通畅的效果。但呢，因为它是电波，所以它有个好处，它除了立即打通之后呢，它在术后1个月内还会持续的释放热能，所以呢，我们的鼻甲还会再继续的收缩，要到1个月后，它的热能才会结束。因此呢，它的效果的话会比其他的微创手术来得更好一些。无论做传统或是微创无线射频下鼻甲手术，其实对术后呢鼻塞会大幅改善，所以流鼻水呢也会有很好的改善效果。但是有些人呢，其实他做完手术后，他还是会持续的打喷嚏、流鼻水的情形呢。很多人就会跑来问我说：“医生为什么会这样子？”主要原因呢，其实是过敏造成的。那为什么会过敏呢？我们影响我们流鼻水的话，其实是神经去控制。当神经过度刺激的话呢，所以流的鼻水就会来的比较多。那这时候呢，可以考虑在做微创手术的同时，加做后鼻神经烧灼手术。传统的鼻过敏手术是神经截断手术，就像这样，神经的截断是不可逆的，所以像传统的手术截断后就不会流鼻水。但是呢，你的鼻腔会变得非常干燥，这样反而会非常的不舒服。而我们现在所做的是神经烧灼手术，它的作用方式呢是用热能的方式，让神经减少它60到70% 的功能。所以呢，你还是会有流鼻涕的情形，但是不会像以前流那么多。但是它可以同时保护你鼻腔的湿润程度，造成你原本的功能。鼻过敏神经烧灼手术，它伤口小，恢复快。手术后呢，就可以立即恢复正常的生活，因此不像传统手术省下一些住院的开销跟时间。以上介绍2种门诊手术，这2个微创手术呢，都可以在门诊进行，而且可以同时合并施行。但呢，术后呢，还是有些要注意的地方哦，所以要避免剧烈的运动，饮食呢也不要太过刺激，而且重要是一定要定期回诊，这样呢就可以让我们术后保持我们鼻腔通畅，减少鼻过敏的症状。我是耳鼻喉科专科医师林伟杰，如果有鼻子、呼吸、睡眠相关问题，都欢迎来找我哦。